各位邻里大家好呀，我是神速系列爱好者白菜。前不久刚刚给大家做了这个神速系列家族的元老神速50的视频，今天呢我们再带来神速系列里面另一个非常特别的存在，神速60。视频呢依旧分为客观介绍、主观感受、总结购买建议三个部分，大家可以按需呢跳转观看。客观部分我们先看一眼外观其实没有什么特别可以讲的这个配色呢我愿意称之为国米配色，整体是个亮面漆，在灯光下面看起来呢还是比较闪亮的，但是肯定没有什么极速柳岩星那么的闪耀夺目。为了方便大家看这个拍框，我们就先把线拆掉。再来我们看拍框，神速系列的拍框呢相比极速和亮界系列来说呢是一种比较保守的破风框的设计尤其这个是更老版本的19年上市的神速，整个破风的设计呢没有那么激进，提供了一种灰速又快但是呢容错率又高的这种感觉这把60呢用上了一种很古老的设计就是这种比较尖的拍头，我们对比一下神速50就会非常的明显这个弧度是完全不一样的。这种拍框的好处呢就是它能在相对低的磅数下呢提供差不多的前驱的网压，这样给到你一种更加扎实的击球手感。缺点呢就是它的前驱会非常的小，对使用者的击球稳定性的要求会比较高，一旦您打不准田区呢会感觉非常的松散。看完了拍框我们来看中杆，中杆是神速系列统一分配的 6.8 毫米中杆，不过由于这是一把中端牌所以呢就没有给百洛碳素了，然后打杆的标记呢是适中偏硬一些，大概在7分的样子。科技配置方面呢60就比50要稍微高级一些有一个激素弹射科技和一个讯弹传导结构，这都是50下面没有的。由于是19年上市的拍子所以整个的悬浮科技一套就都没有了。底盖呢也是蓝厂的底盖由于是大陆产的所以字母就没有了。据说胜利要换回蓝色的底盖了，这一点大家怎么看呢？规格方面呢这个拍子提供了 3U 4U 两个规格，那我朋友的这支呢是 4UG5 的，上面原本是一根 VBS66N大概26磅，但是给我的时候呢已经有点掉磅了，不过还是被我打断了我最近断线小王子。底胶已经去了上面是一条 GR233, 整支拍子的平衡点呢是310毫米没有底胶嘛所以头比较重，重量呢是 87.9 克。接下来呢是主观感受的部分，非常主观的那种，跟你不一样呢很正常。拍子上手的第一感觉就是这个头是比较重的，而且整体的挥重也比较大。热身平抽的时候呢感觉它没有其他的神速来得那么的轻松自如。同时被我带过去呢还有一把极音速，一方面呢大家都是神速系的拍子，一方面呢也是那只拍子刚好也有限，再然后是那只拍子也没有底胶符合条件的就它一只了。这只拍子它在整个的挥速、挥重、中杆的硬度头重感各个方面呢都调得比较的平衡，所以呢它整体抽起来这个节奏感还是相当好的。但是神速60呢明显就会慢一拍，即便是小拍框极音速呢也没有特别难打准，而这个弹头拍就有的适应了。在后场呢两只拍子完全不一样的感觉，极音速呢明显是高端拍给到你那种甩出去然后弹出去的那种感觉，从挥拍到击球中间有那么一小段的间隔需要你适应一下。那由于这个边机增益 3.0 的存在呢所以它边甩感是非常强烈的，我个人感觉是会有一些压不住球的。而60呢就明显要直接很多球呢是被摁住然后砸下去。高远球的部分呢极音速凭借着更好的中杆弹性所以呢会更轻松一些，这也是它应该有的表现。那神速60相对来说就吃力一点点另外呢也是它上面的这个线比较松了，所以呢距离感是要差不少的。弹头拍的特点呢有但是不明显，其实呢如果这个中杆它做得再硬一点我觉得效果会更好，比如说像高神的116KP 它就给人一种不好上手但是打起来就爱不释手的感觉。在我有限的体验时间里面呢还是尝试了一些进攻的，好在我尝试了不然就没机会整体的威胁还是有的，但主观感受上并没有非常的炸裂，它缺少胜利百洛中杆带来那种非常炸裂的爆发感。
弹头拍的缺点之一呢，就是它的防守会差一些，因为这个特殊的拍光设计以及72线控，拍子的填区呢稍微有点小，在被动的情况下呢还要求你打准填区，这个确实是对我来说过于的高标准严要求了。加上这个不够那么弹的中杆，有些极音速能够救起来的球呢，60就未必能做到了。最后呢是总结和购买建议，六字头在隔壁两家呢基本上都已经算高端拍了，尤其在绿厂啊，还是日产的高端拍。李宁的几个六字头的拍子呢我也都体验过了，感觉并没有比旗舰差太多。胜利为了不让这个60跟它的旗舰款差太多呢，选择让它走另外一条路，就是改框型，这个特殊的弹头拍在神速里面是独一份，甚至在现在的三大厂的球拍里面呢也快是独一份了吧。这样特殊的设计呢使得这支拍子还有自己的生存之道。行情方面呢，它现在大部分的商家应该都还能给到500出头的价格，相比 6KP 呢还是要便宜很多的。想尝试这种弹头进攻拍的朋友呢可以考虑一下这把神速60，它适合什么打法呢？我个人觉得双打它不够那么的快，还是打打单打吧。OK， 以上就是本期全部内容，我觉得视频做的还不错，简单不说长，转发给你身边想买神速60和其他神速的朋友，大家一起关注啊！评价这期浪漫，谢谢观众，我是神速系列爱好者白菜，我们下期视频很快再见。